空地空荡荡，接着吊车、货车进驻，工人们忙进忙出搭建地板、屋顶，检疫站外观已经成型。室内搭起隔间，搬进医疗设备。成大防疫新冠肺炎第一部曲，短短10天架设8个野战检疫站，提高防疫规格。你今天来就医嘛？那我们现在有一个问卷需要你填一下。看着民众双手消毒填写平板问卷，防疫第二部曲，医疗病例自动化，病人停留检疫站时间从原本的150分钟减少到30分钟，降低染病风险。节省很多啊，就是说不用经由那个纸本去做一些传递会有污染的那个之余这样。民众来筛检新冠肺炎，只要有疑似感染病例，成大医院启动防疫第三部曲 AI 人工智慧辅助判读肺炎，已经辅助125例肺炎患者快筛，准确性高达90%。那我们医院大概什么肺炎相关的影像资料库有上千，利用这个资料库我们来协助这个疑似武汉肺炎的一个确诊的一个准确率可以高达90%。防疫三部曲，降低病患和医护人员看诊时间，降低染病风险。成功大学、成大医院跨科系、跨科部打造坚固防疫网。记者赖冠璋、王书宏台南报道。